其实人是有自我意识的，而人这个自我意识，应该就是造就了孤独的元凶。因为你有自我意识之后，人会认识到自己在这个社会和宇宙中它有多么微小。此时就会产生恐惧了、紧张了、焦虑了，最主要就是一个恐惧。为了弥补这些东西，人才会形成了一系列的，就比如说是从最原始的群落、部落、国家，再到后来的经济发展，交通方面的马车、汽车、火车、高铁，人思想的传递，最开始的口口相传，到文字记录，然后有印刷品，印刷品将人的思想知识扩展到全世界。再后来有互联网，能够随时随地的将人的思想传播到其他地方。但说到底，为啥要传播？就跟人这内心的恐惧，说恐惧也不对，因为恐惧是人在逃避的一个东西，而传播交流这种手段或者这种方法，其实更像是解决恐惧的一种手段。所以说，算了，第一次录也没有打草稿，即兴想起来的。主要是现在，确确实实是比较孤单。但是越是孤单，越应该想办法的表达、输出。这也算是情感上的一种新陈代谢。环境把你的代谢途径给切断了，但是人是活的，人不用说人，我肯定得找出各种办法，把自己的情感、情绪宣泄出去，表达出去。表达是一方面，还有吸收外界新鲜的一些想法。原来有互联网上一些跟你八竿子打不着的人说了一些东西，近的有你附近的朋友啊、同事，以及这个小区曾经发生过啥事，这都是在往你脑子里边输入一些新的元素，就这样来形成一个吸收表达的一个循环体。这种就是孤独感才会从心里边逐渐的代谢出去。这么一想，孤独感了、寂寞了、消极情绪了，更多的像是人体，或者
不是人体，是类似是人心理一个新陈代谢产生的副产品。如果你代谢速度快，那这些副产品会随着这些东西给排出去。即便就像你吃了不该吃的东西一样，立马拉肚子。虽然说你吸收了一些坏的东西，但是你能够及时的表达出去，你自己身体也会或者心里也会马上恢复过来。这就是为啥我在经历一些比较重大的变故的时候，继续表达、继续宣泄的那个心理过程了。因为那事真像是你吃了百草苦一样，靠身体吸收，自己想通，然后再把它给代谢出去，这样的方式是非常非常慢。此时只能通过哭了、吵了、闹了这样的伤吐的方式，把这些消化不动的情感给宣泄出去。残留到身体里这些不良情绪，只能依赖自己身体强大的消化能力把它给排出去。这说的新陈代谢的东西，是环境给我们造成的一些副作用，不是副作用，或者说是我们吸收不了的，类似于毒药，或类似于石头之类的东西。人吃个石头，肯定是消化不了的，你肯定想办法把它给取出来。哦，说到这，我现在好像稍微明白了一点心理学。心理医生这个职业是啥了？心理医生像是你情感上吃了一个大块的石头，在短时间内你通过上吐下泻的方式都排不出去，而心理医生他就会给你开具一些其他的药方，要么把这个石头给碎了然后排出来，要么就是直接在你身上开膛破肚，用催眠的方法，自己介入到你的灵魂深处，把这个东西给取出来。这是手术，跟医学上的物理治疗也类似。手术这种东西，往往是在你心理或者身体完全承受不了的情况下，就是吐不出来、排不出来的情况下，并且各种外界的药物辅助作用也打不碎的情况下才会用。不过能用得上这种手段的那辅助治疗的心理，那他是经历了多大的变故，他又是多么不小心让自己吞下了一个这么大的苦果。这确实得让个体反思的。不过话说回来，吞这些苦果就像人吃东西一样，几乎没有人会主动的或者愿意去吞噬一些明知道这是苦果，对自己身体造成很大危害的东西。好像吞这些东西的绝大部分
目前来说只有一种情况，就是外力欺骗，就像吃地沟油一样，谁他妈知道这是地沟油炸的油条？就像吃小龙虾、吃横纹肌溶解症一样，谁他妈知道你这个小龙虾没做熟？吃了这些东西，自杀者他都属于极少范围内的，他是先有心理上的崩溃，然后才会有身体上的崩溃。所以，在生活中我们吃东西都已经非常注意了。那我们的情感在输入一些东西的时候，是不是应该也是非常注意的？现在所说的正能量，正能量看似是一种能够给每个人身体带来无限能量的心理上的一个比较好的食物，就比如说类似于红烧肉，吃了之后让人浑身有劲儿一样。不管是谁提出来的这些东西吧，反正总之，我觉得这个人肯定看到了两点。第一点就是他看到了社会上在心理上给人心理造成创伤这些消极情绪太多了，会对每个人的心理造成很大的压力。就像当你看到大家都在吃一些非常不健康的食物的时候，并且已经造成了很大的危害，身体状况下降的时候，这时候就会有人提出来，我们要吃一些健康的东西。但是何谓是健康呢？健康其实是针对个人，你自己的身体喜欢吃啥，不喜欢吃啥。其实自己也不知道，这也是最可悲的。另外还有一点就是，说正能量的这个人，他自身其实已经几近绝望了。几近绝望，并没有绝望，这个才是关键。我说正能量这东西，实际上就是在尝试给自己引导一个比较好的单身的生活方式。以后我单身的日子应该是比较长的，暂时也不会太长，多这就是1年吧。要是1年时间让一个人吃不好睡不好的时候，你别说1年了，1个月这个人就崩溃了。心理其实也是这样，人的心理崩溃起来比身体崩溃起来对自己对别人对社会的危害都要大。你身体崩溃了无所谓，就是跳楼自杀。不，身体崩溃了无所谓，就是躺在病床上。
你是不能拿别人怎么样的。但是你心理崩溃的时候，比如说仇富啊、自闭症啊，跟人合作的时候固执啊，消极情绪在你身上就是黑色的烟在腾腾升起一样，这样对别人肯定有很大的危害，对自己毫无疑问，你就是一个最大的受害者。说来容易，做着难。我其实就是想通过每天，尽量每天把自己的所思所想表达出去。写文章我也想过，但是写文章说实话，这个途径是比较深思熟虑的。这个视频可以作为草稿的。当我的视频能够说成一个系列的时候，我针对这个系列我都可以出一篇文章，把我的思路给重新再捋一下。因为我发现，我早都发现，我是一个交流型人格。我的思想只有在跟别人交流碰撞的过程中，哪怕是自己跟自己，虽然说这有点精神分裂的感觉，但是都会给我带来很大的好处，能叫我的思想，或者能叫我这个人越来越健康吧，心理越来越健康。不会被孤独淹没，被寂寞吞噬。